我们看念老的注解啊，第四，名妄语之我。妄语者，知论云，大智多论里头说啊，妄语者不净心与狂他了，复饮食出一语。生口业，使民妄语。啊，大智度论这几句话，首先说明欺骗别人这个心不清净的，这个心不好啊！啊，想欺骗别人，啊，事实真相隐瞒住。这叫复引证啊，不跟他说实话，不跟他说真相啊，出一语，这个一句是假话，得造口业了啊，欺骗众生。我们今天讲存心骗人，这叫妄语啊，心行都不善。大乘一章曰：“言不当实，故称为妄。妄有所谈呢，故名妄语。”啊，下面念老总结着说。故知心存欺狂，口出不实之言，这就叫妄语。啊，又口有四过，即受我中口业之四我。这个经上啊，都说出来了。名为念舌、倭寇啊，妄言就是刚才讲的妄语，后面还有个其余啊，经营俗语，口之四过，不应发故，通名妄语啊，这是吧。四种口过合起来都称之为妄语。念舌是挑拨是非，啊，破坏两个人的交往啊，在家面前，他说：“咦，啊，说你的故事。”在义的面前呢，他说：“家啊，说你的故事。”所以斗乱两头啊，小。是让两个人失去和睦啊，彼此怀疑啊，大会斗乱了，两个国家发生战争，那个罪业当然是无间地狱。啊，要知道这是决定不应该做的。人与人之间最可贵的是和睦相处。啊，你在这里挑拨是非，
让这两个人斗争。试问问，你得到什么好处呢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法呢？总有一天这个事情被拆穿了，双方都恨你。必然造成冤冤相报啊，生生世世没完没了。所以两邪决定惹祸。恶口是言语粗鲁，说话很难听。这个事也很容易犯的，都在日常生活当中。其余是花言巧语，说得很好听。目的也是欺骗对方。言语都不诚实。其余多半是损人利己，采用这种不正当的手段。那么在今天商场上，几乎处处能看到这种行为。经因素说这四种过失，口的四种过失不应发故，就不如法了。通明叫妄语，